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，专注于各位中老年朋友的情感疏导、养生健康、心灵陪伴。您的到来是志恒最开心的事情。觉得文章不错，记得点赞或者评论。您的每次互动都是志恒越做越好的动力。每个人身上都有自己独特的味道，婴儿散发着一种奶香味，学生带着清新的洗衣粉香味，上班族若有若无地飘着一阵香水味。在不同的年龄阶段，受到生理、环境等因素的影响，使每个人身上的味道都各不相同。然而50岁以后的老人身上总是有一股老人味，这股味道令有些人不愿意亲近老人，甚至还影响了老人的正常社交活动。其实每个人老了之后都可能面临这种老人味，今天就和大家说说老了身上出现老人味。不用慌，做好这两点，让自己不再遭嫌弃。那么这股老人味到底从何而来呢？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老人味愈发加重。有一部分老人味是正常的生理性气味，这种气味在日本被称为嘉龄臭。日本的皮肤专家曾经做过一个关于老人味的研究，研究结果显示，这种老人的异味与二壬烯醛这种皮肤分泌物有关。二壬烯醛的含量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增加，尤其是40岁以上的人。二烯壬醛是一种什么物质呢？其实当人体开始衰老的时候，人体的新陈代谢能力就会变慢，且机体的衰退加快，人体的皮脂氧化程度会加深，脂肪酸和过氧化脂质会结合产生一种带有臭味的不饱和醛，即二壬烯醛。往往男性散发出来的老人味比女性明显，这种味道会在50岁后更浓烈。男性之所以会比女性的老人味更重，原因之一是男性烟酒的坏习惯，容易使皮脂增多，释放的二壬烯醛随之变多，味道就变得更难闻了。其次，人体的激素也会影响男性与女性的老人味。女性产生的雌性激素会抑制老人的异味，相比男性来说，异味便更淡了。老人味可不止一种，它除了以上提及到的生理性老人异味，老人味还可能是病理性的。老人味可能从这些疾病中来。一旦发现身边的老人都散发出来的老人味更复杂、更难闻，很大可能与某些疾病有关，老人们一定要警惕。很少老人会因为难闻的老人味而选择就医，查明原因，甚至还不清楚自己的身体已经出现了异样。一、口臭味。首先，老年人的免疫能力往往低于年轻人，他们很容易会上火，而且牙齿中残留的食物碎屑经过细菌作用，可能会出现口腔溃疡、蛀牙等口腔问题，口气就会变臭。此外，慢性牙周炎产生的病菌也会令出现恶臭味。无论到了什么年龄阶段都要勤刷牙，可以用软毛的牙刷、牙缝刷、牙线等工具帮忙清洁，或饭后用淡盐水漱口。其次，年龄越大，肠胃功能下降的越快，老年人肠胃会出现不适的情况，当肠胃的消化能力变差，胃气上涌，口臭味就自然出现了。二、汗臭味。脾虚的老人一走动就容易出汗，夜晚睡觉也会有盗汗，加上原本新陈代谢就慢，老人的皮肤便会滋生细菌，经常散发出一股汗臭味。另外，大便溏薄稀烂、精神疲乏、嗜睡、口淡等症状都是脾虚所致。脾虚少吃辛辣食物，少烟少酒，可以试试熬莲子芡实粥、八宝粥来补脾益气。食物腐烂的臭味。患有糖尿病的人或血糖高的人身上会有明显的臭味，与食物腐烂的味道相近，如烂苹果、烂香蕉的臭味。这是由于身体里面的脂肪和蛋白质会加速分解，当体内游离的钠分子与蛋白质水分结合，就会产生一种臭味，即酮体。四、骚臭味。肾脏功能受损的人，他身体的两个部位都会出现骚臭味。第一个发出骚臭味的地方是尿液，
如果老人身上的老人味伴随着这种骚臭味，多半是肾功能受到了损害，导致尿液中产生胺类物质，从而尿液发臭。第二个地方是口气的味道伴有骚臭味。身体里有很多垃圾物质没有及时排出体外，便会令嘴巴发出这种臭气，长期下去可能会增加患尿毒症的风险。五、痰臭味。患有老慢支、肺气肿患者会经常出现咳嗽、咳痰的情况。伴有这种疾病的老人往往会有痰臭味，如果还是经常喝酒、抽烟的老人，这种痰臭味更明显，说话、呼吸都会带有这种味道。摆脱老人味，养成两个好习惯。确实，老人味并不像婴儿的奶香味那样讨喜，而且还可能被人不理解，甚至被嫌弃。想要摆脱这种老人的异味其实不难，从生活的饮食与习惯上进行调整改善即可。饮食忌刺激性食物、烟酒。身体健康很大程度上与饮食有关，中国居民膳食指南2017提及到，少盐少油，控糖非常关键，保持饮食均衡，多补充谷物类，最好平均每天摄入12种以上食物，每周25种以上。烟酒、辣椒、蒜、韭菜等食物都含有较大的刺激性，老年人可以适当减少食用，反而新鲜的蔬果要多吃，推荐薏仁茶、鲫鱼汤等能够健脾祛湿，大家不妨试试。养成护肤爱干净的习惯。平时的生活习惯与老人味的产生也有关系，有些老人不注意卫生，不爱干净，这样不仅令自己身体发出难闻的异味，还容易滋生细菌，对健康不利。一、勤洗澡、洗被单。老人要坚持洗澡，特别是夏天容易出汗，皮肤上会黏糊糊的，令人不适。洗澡时可以加一点盐、醋来泡浴，盐和醋对去除老人味有帮助，泡浴完毕后用热水淋浴就可以了。此外，等洗完头发吹干后可抹上一些精油，用的时间久了，被单上的螨虫、细菌、皮肤的死皮很多。小建议，老人的被单至少3-4周就要更换清洗一次。二、保湿皮肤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皮肤会愈发干燥，水分严重流失，最好是涂抹一些护肤保湿的面霜，简单保护肌肤，避免一些瘙痒、脱皮等皮肤问题。但是在此之前，马上要面临冬季来临，千万要注意洗澡安全，尤其提防中风。为什么老年人在冬季洗澡更容易发生脑中风？在冬季，大多数老人在洗澡时会发生血管收缩、血压上升的现象，而在进入浴室洗澡后，会因为气温的不断上升，让体温也跟着上升，这个时候血压会突然升高，而在血压忽高忽低的情况下，就很容易诱发脑中风，特别是一些身体患有慢性疾病的人群，在洗澡的时候容易因为不注意而让疾病发作，特别是患有高血压、高血脂的患者。因此，老年人在冬季洗澡的时候一定要格外注意，特别是要让自己做好这些注意事项来预防脑中风。老年人冬季洗澡该怎样预防脑中风？不要空腹洗澡，在洗澡的时候会让身体的能量大量消耗，所以在洗澡的时候尽量要让自己吃饱饭，这样避免发生低血糖而出现低血糖休克。不过也要注意，不能吃完饭后马上洗澡，因为在吃完饭后大量的血液会流向肠胃帮助消化，这个时候脑部以及心脏的血液会供应不足，如果在饭后马上洗澡，更容易诱发头晕以及其他危险。避免环境温度差过大，在洗澡前要提前打开热水袋厕所，气温上升后再洗澡，避免温差过大导致血压波动过高，让心脑血管疾病发生。洗澡时间不能过长，在冬季洗澡，大多数人会因为感觉暖和而让自己洗澡的时间过长，但对于老年人来讲，洗澡的时间过长会让皮肤的毛细血管扩张，这个时候脑部的血液供应会相对减少，就会让大脑有缺氧缺血的现象，
在严重的情况下会发生脑中风，及时保暖。在洗澡后要及时的让自己穿着衣物，避免让身体着凉而让血压上升。总的来讲，老年人在洗澡的时候要格外注意，要做好一些预防措施来防止脑中风发生。另外，在洗澡时要避免突然起立，这样很容易发生体位性低血压，会让身体有头晕昏厥的现象，甚至会让大脑缺血缺氧而发生脑中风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